欢迎各位收听安波足球快讯。在今日凌晨，英超联上演了争夺前六的关键大战，由曼联在奥脱福主场迎战纽卡素。结果红魔鬼凭住美路、迪亚路和赫兹隆特的入球，以3-2击败纽卡素，保持住争取前六的希望。连续两场为曼联正选上阵的摩洛哥中场阿姆拉巴特在赛后接受了官方媒体的采访。阿姆拉巴特就说，要竞争回到正选阵容当然不容易，因为每个人都想上场，我必须要耐心等待，时刻都准备着为球队效力，无论几时什么的位置，哪怕只是出场低一分钟或者十分钟，我都总是全力以赴。而在训练当中，我会努力帮助球队的。我认为我能够做到的只有一件事，就是努力工作等待机会。或者时间上是有点迟，赛季都快要结束，但是我很高兴出场的机会再度来临。而且我们今天赢球，能够有机会展示自己是很好。虽然目前我还不是在最佳的状态，今次是我近几个月来第二次踢足90分钟，所以我还未达到正常状态下的100%。但是我很高兴我表现出良好的竞技状态，而整支球队亦都表现出良好的竞技状态。我总是希望赢得这样的比赛的。连同今场的正选上阵，今季由以格费伦天拿借来曼联的阿姆拉巴特，在各项赛事为红魔鬼出战过28场，不过至目前为止仍然未收获任何入球或者助攻。我是阿斌，多谢各位收听。喜欢这条片的话，就记得给 like 和要 subscribe 我们的 channel， 再 share 给你的朋友仔看。那我们下条片再见，拜拜。